霍建华、林心如日前在巴厘岛大婚，下午2点举办结婚仪式，舒淇、刘涛陪嫁，幸福模样一起曝光。晚间时分，林心如闺蜜舒淇通过微博晒和林心如搞怪嘟嘴照，并送祝福示爱称：“虽来去匆匆，但看到你这么性感、美丽、可口，哦，不是可人，也真的 love you 祝福，幸福一辈子。”照片中，舒淇身穿条纹衫，披着乌黑的长发，和刘涛以及身穿雪白婚纱的新娘子林心如三人头挨头，并嘟嘴卖萌搞怪，十分的俏皮可爱，也尽显他们之间的亲密友谊。对此，网友也纷纷围观并留言为林心如送上祝福。而作为舒淇好友刘烨也催婚留言称：“女神，你自己的情况得加油哦。”并开启刷屏模式。舒淇稍后酷酷的回应道：“你不懂。”惹得刘烨心碎，互动一连发出几个嘤嘤嘤的文字，逗乐网友，并直呼社长又发疯了。